农村人的一天，带大家看看外婆家，吃一个牛头有多香。今天这么勤奋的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帮外婆搞一下地啊，那个减肥。减肥，1个月能减多少斤啊？10几20斤呗。是不是真的？就今天打鱼晒网吧？怎么可能吗？在农村干这种农活很常见，忙不过来可以叫上亲朋好友，报酬就是杀只土鸡。本来这活是我干的，我学聪明了，拉来一个大冤种。你拉啲柴豬你上去貼呗。你命個柴㗎，佢㗎。拿住我柴，你攞佢屋。我冇柴嚟攞。你命我慳你我攞我呢？种地辛苦，种地累，但是表哥能累瘦，种出来的菜一点也不受行情影響。佩弟看啦嗬。看冇出點解？咁而喺啲未情柴，佩弟。用女屋啊，即係情柴。喺啲上有啲咩柴？綠伏柴咋？呢啲柴是硬呢冧噶嘛？那你為什麼？阿公阿婆種嚟嘅。有啲嘅。我lâm liêu chứ giờ đây này càng thì ốc chung mới hay nổi riêng。别人种地那是收获粮食，两老表种地真是跟菜苗玩抓迷藏了。佢啱周佢屋。晚爛就得坑退銳。一爛佢有，佢爛啊頭爛啊，一打人我執齊。外婆说对象没有不要緊，青菜不吃要傷心，甩開膀子就是幹，只需2碗大米飯。我買了排骨過來，摘2個木瓜回去煲湯嗎？係啊，哎呀，種木沙。哎呦，咪搞掂。啲木瓜啫冇？有薄排骨啊。薄啊，睇下甜甜嘅配第班呢？是冇？啊，你有種啊嘛？啊，你個？哎呀，睇下甜嘅。有點飽啊！來啦，今天你們幫外婆幹了什麼活啦？種田哦，種田，挖地哦，外婆哦。看你們辛苦的，看我媽給你們帶來了什麼啊？哇，這是什麼？牛頭啊！牛頭啊，化水。你拿這個是什麼啊？牛頭啊。怎麼吃啊？已經煮熟了。已經熟了。那等一下，一人一刀1塊哦。1人1塊。就做一個淋汁淋它。靈魂知己。先給鍋中加滿水下牛頭。哎，表哥，這個是什麼東西？那個牛頭的靈魂料汁啊。再來點香菜搞進去，純淨水。牛頭醬汁完成。掹狗柴喺邊個搞套嘅啊？多日啊，最嗰啲仔又過嚟啊。哦。最嗰仲沒錢啊，最嗰我咪有錢，他還有2元，我就還多啲青菜，還有啲包米啊。牛頭上鍋啊！哇，我刀子已經準備好了，我看一塊，給你吃。先給外太公一個，看看到冇？我看看好吃不好吃。你看看，得啦，扣成冧啦，媽媽，爸爸。哎呦，走啦！做乜得呢？哎呀，我巴嚟個碌。女神咪太多。哎，馬內喂，馬得個切就嗰女人。切就人呢？你判嘅。阿哥拿弄。